夫，我要买佢嘅字画。知道啊，妈，唔好俾佢知道内情事。小姐叫我到来，有啲乜嘢吩咐呢？我要以黄金千两买你一个字。哇，千金一字，究竟系乜嘢字呢？一个悔字。人嚟与我玉炉焚香，文房四宝侍候先生。在悲哉，千金买我一个悔，似千金啊，泪洒衣襟，悔悔。
房呢？告辞。慢，既来此则安之，先生请坐。谢座。有话快讲。孟相公，想当初彩州相迎你不来，如今长街卖字一呼即到，此时此地，不知相公你作何感想呢？幸灾乐祸，你开心啦。非乐祸，我是可怜你呀、我不用你可怜啊。你本是富家公子，人上人怎落得风吹夜外受穷，困受孝难吞，葱菜肉体何堪，风雨淋老到长街，彼此行乞下品啊，斯文素地何颜再见亲。风狠狠狠狠过一刀杀人啊啊，人在檐下低头忍，穷不与富敌快快脱身，人各有志莫强求，更无需他人教训。那高次云天，你不可以为我在这求你，我是救你。你救我？你身为圣贤之徒，五逆不孝，为命狂分，更甚者夺人之妻，私奔九合，礼法难容，世人痛恨。只要我愿意向你潘如愿打个招呼，立即得去你秀才功名，游街示众。我看你还有何颜面在这世上为人？我再来问你了，你是真心爱那顺德水乡女子？爱，真心爱。不是，你不是爱她，你是害她呀。哇，我害她？自你带她私奔，你给她带来过乜嘢幸福？乜嘢快乐？你给她带来的就只有贫
恐不足，眼泪我痛苦。一个女子一生能有多少青春？难道你还想害她一生一世吗？多读两行书，
笑骂贪官。离家财险，处世难，饱经穷愁方醒悟，百无一用。是书生啊，曾经风雨之寒夜冷，水向低流大棚香清云，家作清高不食人间烟火长来红困，我不能花无力爱返城害半人己，一生人生得失终为憾啊。圣人都有话，下处又何妨无非？圣人又引谁一世众人不为心啊？我万云天应承啦，欲得之物我必得，知错能改，快快起来。万先付我润笔嘅银子。府中万物俱备，你要银两何用呢？可怜他身无分文，今后如何度日呢？也罢，就施舍佢50两啦。你话过一字千金，你不算大彻大悟，最多只值100两、500两，最多200两、300两，少一两我即刻就走。
又何妨？寻无犹豫再想梨花，呢几日你身体好吗？见到相公，我便精神爽利。梨花，呢包补药系我买翻嚟俾你补下身子嘅。相公啊，又何须破费呢？仲有呢300两银，你留住以后慢慢用啦。孩子几天变得300两，相公你真不愧为番禺才子。
我是个无用之人，我连累你流落异乡挨穷受苦就真。你返我心甘情愿。梨花，我有件事想同你商量一下。相公请讲啊。为了我们以后可以幸福一生，我要与你暂作小别。啊，相公你又要出门行？我出去卖字。哦，不是，我去经商。哦，今次可以赚到一大笔钱的。咁好啊，我与相公同行，相公的起居饮食也应照顾有人啊。万万不可，万万不可。点解呀？因为你身体欠安啊嘛。相公，你何时归来呀？我想快则一两载，迟则三五秋。吓，要三年五载？哎呀，相公，你系咪有乜嘢难言之隐啊？冇乜嘢，冇乜嘢。哎呀，相公啊，一颗女儿心，梨花青春交托君，流落异乡尽分离，君心何太忍？与君已成生死恋，何事不可言真呢？我对你唔住。相公，你但讲无妨啊。夜罢，事到如今，不能再隐瞒。贫贱夫妻百事哀，百无一用是书生。唔系啊，相公。天下食言无不散，我与冷苦千金再续盟。今夜专程来告别，登舟回府去缘分。作风
名字刻不铭心，你开世山盟天作证，生作夫妻，死同分。怪不得你
之危用金钱收买，你就是不顾廉耻。我讲都怪我呢个无用之人啊！算啦算啦，看你是个乡村女，十足可怜人。世上最无聊就是强女人欺弱女人，三百两银已付清，业债勾销可安本分，时候不早上船去，今夜难苦好缘分。孟郎，你发孟郎，你发孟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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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走啊！孟郎，我对你唔住啦。发生咩事啊？相公他
来来，给老师用。叫你卖字卖文，点知佢咁荒唐去卖自己，都怪我前有娘，好心办坏事，出咗个鬼主意，害苦了我未。大哥，我死心已决，你莫小娘子，小娘子，小娘子，使不得啊！你俾我死，俾你去死，俾你，企喺度，你真系要去死啊嘛？咁你去死啦！不过咪住，你啊，等我行远一啲，免得人哋见到话我见死都不够啊！大哥一片好心，你翻来生再报。小娘子，哎呀，小娘子，哎，嘿，喂，哎呀，哎，你呀、啊。真是死心痴无药医的你。小娘子，说说说说我急躁失言啊。愿只愿盲上弓，他无情意，故愿忘弃你攀高枝。这样的事贯穿古今，你睇秒回年啊年，烟苦气。痴心女子一哭二求三上吊，死也空啊悲望痴啊如。叹人世有谁一呢心无风雨，我且不说他人，说自己心两个同分，我遭人啊狼抛弃他。小娘子，来起落，你听我讲啦。别人将我弃，我偏不自弃，我欢欢喜喜，问心无愧，活下去我活得茫茫碌啊碌，一样饮酒下棋，倘若是有良似你一样，自己死同自己过唔去，我早就疯疯癫癫，不死也要脱层皮，生死也悲哈哈哈哈哈哈哈。想不到李黄鹤也曾遭人抛弃。小娘子，家姐嚟啦，家姐喺度啊。我都听讲过啦，真系难为咗你啦。
啲咁嘅人喊，唔值得噶，唔好再喊啦，收声啦，唔好再喊啦，收声啦，收声啊，喊喊喊喊有乜嘢用至得噶？抬起头来听我讲。小娘子，如果你唔嫌弃嘅话，以后我姐弟嘅家就系你嘅家。对，我姐弟两嘅家。